如果你已经是打呼噜好多年的，你直接去冲它那个3瓶的一个小周期坚持打卡。我老公真的不打呼噜，我去认真了解了一下，还得是这个谢字号的止汗喷雾。我们用的这个止汗喷雾，它是有备案的正规产品，关键啊，它还是这个级别的，跟我之前买的那些什么密嘴贴破鼻器相比，完全不是一个 level 的。我们现在每天晚上睡觉之前都会自觉的喷一喷，人和大品牌的，里面的成分也很温和，咱用着也很放心。但是用的时候要注意啊，不管你是喷在鼻子里还是喷在嘴巴里，一定要多喷几下，要让它这个液体包裹住我们这个黏膜呀，效果才更好。你像我们打呼噜，就是因为这个通道变窄，呼吸不畅造成的。它的原理啊，就是通过润滑和软化黏膜，保持黏膜湿润，降低上呼吸道阻力，以改善呼吸受阻情况，减轻或消除打鼾症状的。其实之前吧，我也以为他打呼噜是因为睡眠姿势不好，但是他最近经常打着打着突然就停了，真的特别吓人。其实这种情况啊，就是呼吸暂停，尤其是我们俩这个岁数啊，还真的不能忽视。天天躺下就开始猪叫，这啥呀？止汗喷雾啊！要是跟我妹一样，天天睡觉跟打雷似的，根本没法睡的，吵得我根本就睡不好。我闺蜜给我推荐了这个人和液体止汗喷雾，你就每天睡觉给它喷一点到鼻子里，冰冰凉凉的，很舒服。声音越大，就感受的越明显。你看它现在真的没声了。真的建议你们拍3瓶，按它的周期来用。我看它是谢字号的，资质备案也全都有，而且这个成分呀也很温和。其实打鼾就是这块通道狭窄引起的呼吸不畅，它这个就是润滑软化这里的黏膜。半夜鼾声如雷，早晨起来口苦口干的，给你们推荐仁和的这款液体止鼾器，在家就能调理。用的时候你就往后一仰，连续喷个2-3下，用它就不会错。它是针对打鼾连续研发的，治国家药监局备了案的正规产品。原理是通过润滑和软化咽部黏膜，它这里面拥有这5大成分，多重止鼾成分，深入咽部，从而改善打鼾的情况，保持黏膜湿润，降低上呼吸道阻力，从而改善呼吸的受阻情况，减轻或者是消除打鼾的症状。如果跟详情页一样，具体的点开详情页看看。半夜鼾声如雷，早晨起来口苦口干的，给你们推荐仁和的这款液体止鼾器，在家就能调理。用的时候你就往后一仰，连续喷个2-3下，用它就不会错。它是针对打鼾连续研发的，治国家药监局备了案的正规产品。原理是通过润滑和软化咽部黏膜，它这里面拥有这5大成分，多重止鼾成分，深入咽部，从而改善打鼾的情况，保持黏膜湿润，降低上呼吸道阻力，从而改善呼吸的受阻情况，减轻或者是消除打鼾的症状。如果跟详情页一样，具体的点开详情页看看。半夜鼾声如雷，早晨起来口苦口干的，给你们推荐仁和的这款液体止鼾器，在家就能调理。用的时候你就往后一仰，连续喷个2-3下，用它就不会错。它是针对打鼾连续研发的，治国家药监局备了案的正规产品。原理是通过润滑和软化咽部黏膜，它这里面拥有这5大成分，多重止鼾成分，深入咽部，从而改善打鼾的情况，保持黏膜湿润，降低上呼吸道阻力，从而改善呼吸的受阻情况，减轻或者是消除打鼾的症状。如果跟详情页一样，具体的点开详情页看看。半夜鼾声如雷，早晨起来口苦口干的，给你们推荐仁和的这款液体止鼾器，在家就能调理。用的时候你就往后一仰，连续喷个2-3下，用它就不会错。它是针对打鼾连续研发的，治国家药监局备了案的正规产品。原理是通过润滑和软化咽部黏膜，它这里面拥有这5大成分，多重止鼾成分，深入咽部，从而改善打鼾的情况，保持黏膜湿润，降低上呼吸道阻力，从而改善呼吸的受阻情况，减轻或者是消除打鼾的症状。如果跟详情页一样，具体的点开详情页看看。半夜鼾声如雷，早晨起来口苦口干的，给你们推荐仁和的这款液体止鼾器，在家就能调理。用的时候你就往后一仰，连续喷个2-3下，用它就不会错。它是针对打鼾连续研发的，治国家药监局备了案的正规产品。原理是通过润滑和软化咽部黏膜，它这里面拥有这5大成分，多重止鼾成分，深入咽部，从而改善打鼾的情况，保持黏膜湿润，降低上呼吸道阻力，从而改善呼吸的受阻情况，减轻或者是消除打鼾的症状。如果跟详情页一样，具体的点开详情页看看。半夜鼾声如雷，早晨起来口苦口干的，给你们推荐仁和的这款液体止鼾器，在家就能调理。用的时候你就往后一仰，连续喷个2-3下，用它就不会错。它是针对打鼾连续研发的，治国家药监局备了案的正规产品。原理是通过润滑和软化咽部黏膜，它这里面拥有这5大成分，多重止鼾成分，深入咽部，从而改善打鼾的情况，保持黏膜湿润，降低上呼吸道阻力，从而改善呼吸的受阻情况，减轻或者是消除打鼾的症状。如果跟详情页一样，具体的点开详情页看看。半夜鼾声如雷，早晨起来口苦口干的，给你们推荐仁和的这款液体止鼾器，在家就能调理。用的时候你就往后一仰，连续喷个2-3下，用它就不会错。它是针对打鼾连续研发的，治国家药监局
局备了案的正规产品。原理是通过润滑和软化咽部黏膜，它这里面拥有这5大成分，多重止鼾成分，深入咽部，从而改善打鼾的情况，保持黏膜湿润，降低上呼吸道阻力，从而改善呼吸的受阻情况，减轻或者是消除打鼾的症状。如果跟详情页一样，具体的点开详情页看看。半夜鼾声如雷，早晨起来口苦口干的，给你们推荐仁和的这款液体止鼾器，在家就能调理。用的时候你就往后一仰，连续喷个2-3下，用它就不会错。它是针对打鼾连续研发的，是国家药监局备了案的正规产品。原理是通过润滑和软化咽部黏膜，它这里面拥有这5大成分，多重止鼾成分，深入咽部，从而改善打鼾的情况，保持黏膜湿润，降低上呼吸道阻力，从而改善呼吸的受阻情况，减轻或者是消除打鼾的症状。如果跟详情页一样，具体的点开详情页看看。半夜鼾声如雷，早晨起来口苦口干的，给你们推荐仁和的这款液体止鼾器，在家就能调理。用的时候你就往后一仰，连续喷个2-3下，用它就不会错。它是针对打鼾连续研发的，是国家药监局备了案的正规产品。原理是通过润滑和软化咽部黏膜，它这里面拥有这5大成分，多重止鼾成分，深入咽部，从而改善打鼾的情况，保持黏膜湿润，降低上呼吸道阻力，从而改善呼吸的受阻情况，减轻或者是消除打鼾的症状。如果跟详情页一样，具体的点开详情页看看。半夜鼾声如雷，早晨起来口苦口干的，给你们推荐仁和的这款液体止鼾器，在家就能调理。用的时候你就往后一仰，连续喷个2-3下，用它就不会错。它是针对打鼾连续研发的，是国家药监局备了案的正规产品。原理是通过润滑和软化咽部黏膜，它这里面拥有这5大成分，多重止鼾成分，深入咽部，从而改善打鼾的情况，保持黏膜湿润，降低上呼吸道阻力，从而改善呼吸的受阻情况，减轻或者是消除打鼾的症状。如果跟详情页一样，具体的点开详情页看看。半夜鼾声如雷，早晨起来口苦口干的，给你们推荐仁和的这款液体止鼾器，在家就能调理。用的时候你就往后一仰，连续喷个2-3下，用它就不会错。它是针对打鼾连续研发的，是国家药监局备了案的正规产品。原理是通过润滑和软化咽部黏膜，它这里面拥有这5大成分，多重止鼾成分，深入咽部，从而改善打鼾的情况，保持黏膜湿润，降低上呼吸道阻力，从而改善呼吸的受阻情况，减轻或者是消除打鼾的症状。如果跟详情页一样，具体的点开详情页看看。半夜鼾声如雷，早晨起来口苦口干的，给你们推荐仁和的这款液体止鼾器，在家就能调理。用的时候你就往后一仰，连续喷个2-3下，用它就不会错。它是针对打鼾连续研发的，是国家药监局备了案的正规产品。原理是通过润滑和软化咽部黏膜，它这里面拥有这5大成分，多重止鼾成分，深入咽部，从而改善打鼾的情况，保持黏膜湿润，降低上呼吸道阻力，从而改善呼吸的受阻情况，减轻或者是消除打鼾的症状。如果跟详情页一样，具体的点开详情页看看。半夜鼾声如雷，早晨起来口苦口干的，给你们推荐仁和的这款液体止鼾器，在家就能调理。用的时候你就往后一仰，连续喷个2-3下，用它就不会错。它是针对打鼾连续研发的，是国家药监局备了案的正规产品。原理是通过润滑和软化咽部黏膜，它这里面拥有这5大成分，多重止鼾成分，深入咽部，从而改善打鼾的情况，保持黏膜湿润，降低上呼吸道阻力，从而改善呼吸的受阻情况，减轻或者是消除打鼾的症状。如果跟详情页一样，具体的点开详情页看看。半夜鼾声如雷，早晨起来口苦口干的，给你们推荐仁和的这款液体止鼾器，在家就能调理。用的时候你就往后一仰，连续喷个2-3下，用它就不会错。它是针对打鼾连续研发的，是国家药监局备了案的正规产品。原理是通过润滑和软化咽部黏膜，它这里面拥有这5大成分，多重止鼾成分，深入咽部，从而改善打鼾的情况，保持黏膜湿润，降低上呼吸道阻力，从而改善呼吸的受阻情况，减轻或者是消除打鼾的症状。如果跟详情页一样，具体的点开详情页看看。半夜鼾声如雷，早晨起来口苦口干的，给你们推荐仁和的这款液体止鼾器，在家就能调理。用的时候你就往后一仰，连续喷个2-3下，用它就不会错。它是针对打鼾连续研发的，是国家药监局备了案的正规产品。原理是通过润滑和软化咽部黏膜，它这里面拥有这5大成分，多重止鼾成分，深入咽部，从而改善打鼾的情况，保持黏膜湿润，降低上呼吸道阻力，从而改善呼吸的受阻情况，减轻或者是消除打鼾的症状。如果跟详情页一样，具体的点开详情页看看。半夜鼾声如雷，早晨起来口苦口干的，给你们推荐仁和的这款液体止鼾器，在家就能调理。用的时候你就往后一仰，连续喷个2-3下，用它就不会错。它是针对打鼾连续研发的，是国家药监局备了案的正规产品。原理是通过润滑和软化咽部黏膜，它这里面拥有这5大成分，多重止鼾成分，深入咽部，从而改善打鼾的情况，保持黏膜湿润，降低上呼吸道阻力，从而改善呼吸的受阻情况，减轻或者是消除打鼾的症状。如果跟详情页一样，具体的点开详情页看看。半夜鼾声如雷，早晨起来口苦口干的，给你们推荐仁和的
的这款液体止汗器，在家就能调理，用的时候你就往后一仰，连续喷个2-3下，用它就不会错。它是针对打鼾连续研发的治国家药监局备了案的正规产品，原理是通过润滑和软化咽部黏膜，它这里面拥有这5大成分，多重止汗成分，深入咽部，从而改善打鼾的情况，保持黏膜湿润，降低上呼吸道阻力，从而改善呼吸的受阻情况，减轻或者是消除打鼾的症状。如果跟详情页一样，具体的点开详情页看看。半夜鼾声如雷，早晨起来口苦口干的，给你们推荐仁和的这款液体止汗器，在家就能调理，用的时候你就往后一仰，连续喷个2-3下，用它就不会错。它是针对打鼾连续研发的治国家药监局备了案的正规产品，原理是通过润滑和软化咽部黏膜，它这里面拥有这5大成分，多重止汗成分，深入咽部，从而改善打鼾的情况，保持黏膜湿润，降低上呼吸道阻力，从而改善呼吸的受阻情况，减轻或者是消除打鼾的症状。如果跟详情页一样，具体的点开详情页看看。半夜鼾声如雷，早晨起来口苦口干的，给你们推荐仁和的这款液体止汗器，在家就能调理，用的时候你就往后一仰，连续喷个2-3下，用它就不会错。它是针对打鼾连续研发的治国家药监局备了案的正规产品，原理是通过润滑和软化咽部黏膜，它这里面拥有这5大成分，多重止汗成分，深入咽部，从而改善打鼾的情况，保持黏膜湿润，降低上呼吸道阻力，从而改善呼吸的受阻情况，减轻或者是消除打鼾的症状。如果跟详情页一样，具体的点开详情页看看。半夜鼾声如雷，早晨起来口苦口干的，给你们推荐仁和的这款液体止汗器，在家就能调理，用的时候你就往后一仰，连续喷个2-3下，用它就不会错。它是针对打鼾连续研发的治国家药监局备了案的正规产品，原理是通过润滑和软化咽部黏膜，它这里面拥有这5大成分，多重止汗成分，深入咽部，从而改善打鼾的情况，保持黏膜湿润，降低上呼吸道阻力，从而改善呼吸的受阻情况，减轻或者是消除打鼾的症状。如果跟详情页一样，具体的点开详情页看看。半夜鼾声如雷，早晨起来口苦口干的，给你们推荐仁和的这款液体止汗器，在家就能调理，用的时候你就往后一仰，连续喷个2-3下，用它就不会错。它是针对打鼾连续研发的治国家药监局备了案的正规产品，原理是通过润滑和软化咽部黏膜，它这里面拥有这5大成分，多重止汗成分，深入咽部，从而改善打鼾的情况，保持黏膜湿润，降低上呼吸道阻力，从而改善呼吸的受阻情况，减轻或者是消除打鼾的症状。如果跟详情页一样，具体的点开详情页看看。半夜鼾声如雷，早晨起来口苦口干的，给你们推荐仁和的这款液体止汗器，在家就能调理，用的时候你就往后一仰，连续喷个2-3下，用它就不会错。它是针对打鼾连续研发的治国家药监局备了案的正规产品，原理是通过润滑和软化咽部黏膜，它这里面拥有这5大成分，多重止汗成分，深入咽部，从而改善打鼾的情况，保持黏膜湿润，降低上呼吸道阻力，从而改善呼吸的受阻情况，减轻或者是消除打鼾的症状。如果跟详情页一样，具体的点开详情页看看。半夜鼾声如雷，早晨起来口苦口干的，给你们推荐仁和的这款液体止汗器，在家就能调理，用的时候你就往后一仰，连续喷个2-3下，用它就不会错。它是针对打鼾连续研发的治国家药监局备了案的正规产品，原理是通过润滑和软化咽部黏膜，它这里面拥有这5大成分，多重止汗成分，深入咽部，从而改善打鼾的情况，保持黏膜湿润，降低上呼吸道阻力，从而改善呼吸的受阻情况，减轻或者是消除打鼾的症状。如果跟详情页一样，具体的点开详情页看看。半夜鼾声如雷，早晨起来口苦口干的，给你们推荐仁和的这款液体止汗器，在家就能调理，用的时候你就往后一仰，连续喷个2-3下，用它就不会错。它是针对打鼾连续研发的治国家药监局备了案的正规产品，原理是通过润滑和软化咽部黏膜，它这里面拥有这5大成分，多重止汗成分，深入咽部，从而改善打鼾的情况，保持黏膜湿润，降低上呼吸道阻力，从而改善呼吸的受阻情况，减轻或者是消除打鼾的症状。如果跟详情页一样，具体的点开详情页看看。半夜鼾声如雷，早晨起来口苦口干的，给你们推荐仁和的这款液体止汗器，在家就能调理，用的时候你就往后一仰，连续喷个2-3下，用它就不会错。它是针对打鼾连续研发的治国家药监局备了案的正规产品，原理是通过润滑和软化咽部黏膜，它这里面拥有这5大成分，多重止汗成分，深入咽部，从而改善呼吸的受阻情况，减轻或者是消除打鼾的症状。如果跟详情页一样，具体的点开详情页看看。半夜鼾声如雷，早晨起来口苦口干的，给你们推荐仁和的这款液体止汗器，在家就能调理，用的时候你就往后一仰，连续喷个2-3下，用它就不会错。它是针对打鼾连续研发的治国家药监局备了案的正规产品，原理是通过润滑和软化咽部黏膜，它这里面拥有这5大成分，多重止汗成分，深入咽部，从而改善打鼾的情况，保持黏膜湿润，降低上呼吸道阻力，从而改善呼吸的受阻情况，减轻或者是消除打鼾的症状。如果跟详情页一样，具体的点开详情页看看。半夜鼾声如雷，早晨起来口苦口干的，给你们推荐仁和的这款液体止汗器，在家就能调理，用的时候你就往后一仰，连续喷个2-3下，用它就不会错。它是针对打鼾连续研发的治国家药监局备了案的正规产品，原理是通过润滑和软化咽部黏膜，它这里面拥有这5大成分，多重止汗成分，深入咽部，从而改善打鼾的情况，保持黏膜湿润，降低上呼吸道阻力，从而改善呼吸的受阻情况，减轻
轻或者是消除打鼾的症状。如果跟详情页一样，具体的点开详情页看看。半夜鼾声如雷，早晨起来口苦口干的，给你们推荐仁和的这款液体止鼾器，在家就能调理。用的时候你就往后一仰，连续喷个2-3下，用它就不会错。它是针对打鼾连续研发的治国家药监局备了案的正规产品，原理是通过润滑和软化咽部黏膜，它这里面拥有这5大成分，多重止鼾成分，深入咽部，从而改善打鼾的情况，保持黏膜湿润，降低上呼吸道阻力，从而改善呼吸的受阻情况，减轻或者是消除打鼾的症状。如果跟详情页一样，具体的点开详情页看看。半夜鼾声如雷，早晨起来口苦口干的，给你们推荐仁和的这款液体止鼾器，在家就能调理。用的时候你就往后一仰，连续喷个2-3下，用它就不会错。它是针对打鼾连续研发的治国家药监局备了案的正规产品，原理是通过润滑和软化咽部黏膜，它这里面拥有这5大成分，多重止鼾成分，深入咽部，从而改善打鼾的情况，保持黏膜湿润，降低上呼吸道阻力，从而改善呼吸的受阻情况，减轻或者是消除打鼾的症状。如果跟详情页一样，具体的点开详情页看看。半夜鼾声如雷，早晨起来口苦口干的，给你们推荐仁和的这款液体止鼾器，在家就能调理。用的时候你就往后一仰，连续喷个2-3下，用它就不会错。它是针对打鼾连续研发的治国家药监局备了案的正规产品，原理是通过润滑和软化咽部黏膜，它这里面拥有这5大成分，多重止鼾成分，深入咽部，从而改善打鼾的情况，保持黏膜湿润，降低上呼吸道阻力，从而改善呼吸的受阻情况，减轻或者是消除打鼾的症状。如果跟详情页一样，具体的点开详情页看看。半夜鼾声如雷，早晨起来口苦口干的，给你们推荐仁和的这款液体止鼾器，在家就能调理。用的时候你就往后一仰，连续喷个2-3下，用它就不会错。它是针对打鼾连续研发的治国家药监局备了案的正规产品，原理是通过润滑和软化咽部黏膜，它这里面拥有这5大成分，多重止鼾成分，深入咽部，从而改善打鼾的情况，保持黏膜湿润，降低上呼吸道阻力，从而改善呼吸的受阻情况，减轻或者是消除打鼾的症状。如果跟详情页一样，具体的点开详情页看看。半夜鼾声如雷，早晨起来口苦口干的，给你们推荐仁和的这款液体止鼾器，在家就能调理。用的时候你就往后一仰，连续喷个2-3下，用它就不会错。它是针对打鼾连续研发的治国家药监局备了案的正规产品，原理是通过润滑和软化咽部黏膜，它这里面拥有这5大成分，多重止鼾成分，深入咽部，从而改善打鼾的情况，保持黏膜湿润，降低上呼吸道阻力，从而改善呼吸的受阻情况，减轻或者是消除打鼾的症状。如果跟详情页一样，具体的点开详情页看看。半夜鼾声如雷，早晨起来口苦口干的，给你们推荐仁和的这款液体止鼾器，在家就能调理。用的时候你就往后一仰，连续喷个2-3下，用它就不会错。它是针对打鼾连续研发的治国家药监局备了案的正规产品，原理是通过润滑和软化咽部黏膜，它这里面拥有这5大成分，多重止鼾成分，深入咽部，从而改善打鼾的情况，保持黏膜湿润，降低上呼吸道阻力，从而改善呼吸的受阻情况，减轻或者是消除打鼾的症状。如果跟详情页一样，具体的点开详情页看看。半夜鼾声如雷，早晨起来口苦口干的，给你们推荐仁和的这款液体止鼾器，在家就能调理。用的时候你就往后一仰，连续喷个2-3下，用它就不会错。它是针对打鼾连续研发的治国家药监局备了案的正规产品，原理是通过润滑和软化咽部黏膜，它这里面拥有这5大成分，多重止鼾成分，深入咽部，从而改善打鼾的情况，保持黏膜湿润，降低上呼吸道阻力，从而改善呼吸的受阻情况，减轻或者是消除打鼾的症状。如果跟详情页一样，具体的点开详情页看看。半夜鼾声如雷，早晨起来口苦口干的，给你们推荐仁和的这款液体止鼾器，在家就能调理。用的时候你就往后一仰，连续喷个2-3下，用它就不会错。它是针对打鼾连续研发的治国家药监局备了案的正规产品，原理是通过润滑和软化咽部黏膜，它这里面拥有这5大成分，多重止鼾成分，深入咽部，从而改善打鼾的情况，保持黏膜湿润，降低上呼吸道阻力，从而改善呼吸的受阻情况，减轻或者是消除打鼾的症状。如果跟详情页一样，具体的点开详情页看看。半夜鼾声如雷，早晨起来口苦口干的，给你们推荐仁和的这款液体止鼾器，在家就能调理。用的时候你就往后一仰，连续喷个2-3下，用它就不会错。它是针对打鼾连续研发的治国家药监局备了案的正规产品，原理是通过润滑和软化咽部黏膜，它这里面拥有这5大成分，多重止鼾成分，深入咽部，从而改善打鼾的情况，保持黏膜湿润，降低上呼吸道阻力，从而改善呼吸的受阻情况，减轻或者是消除打鼾的症状。如果跟详情页一样，具体的点开详情页看看。半夜鼾声如雷，早晨起来口苦口干的，给你们推荐仁和的这款液体止鼾器，在家就能调理。用的时候你就往后一仰，连续喷个2-3下，用它就不会错。它是针对打鼾连续研发的治国家药监局备了案的正规产品，原理是通过润滑和软化咽部黏膜，它这里面拥有这5大成分，
分，原多重止鼾成分，深入咽部，从而改善打鼾的情况，保持黏膜湿润，降低上呼吸道阻力，从而改善呼吸的受阻情况，减轻或者是消除打鼾的症状。如果跟详情页一样，具体的点开详情页看看。半夜鼾声如雷，早晨起来口苦口干的，给你们推荐仁和的这款液体止鼾器，在家就能调理。用的时候你就往后一仰，连续喷个2-3下，用它就不会错。它是针对打鼾连续研发的治国家药监局备了案的正规产品，原理是通过润滑和软化咽部黏膜。它这里面拥有这5大成分，原多重止鼾成分，深入咽部，从而改善打鼾的情况，保持黏膜湿润，降低上呼吸道阻力，从而改善呼吸的受阻情况，减轻或者是消除打鼾的症状。如果跟详情页一样，具体的点开详情页看看。半夜鼾声如雷，早晨起来口苦口干的，给你们推荐仁和的这款液体止鼾器，在家就能调理。用的时候你就往后一仰，连续喷个2-3下，用它就不会错。它是针对打鼾连续研发的治国家药监局备了案的正规产品，原理是通过润滑和软化咽部黏膜。它这里面拥有这5大成分，原多重止鼾成分，深入咽部，从而改善打鼾的情况，保持黏膜湿润，降低上呼吸道阻力，从而改善呼吸的受阻情况，减轻或者是消除打鼾的症状。如果跟详情页一样，具体的点开详情页看看。半夜鼾声如雷，早晨起来口苦口干的，给你们推荐仁和的这款液体止鼾器，在家就能调理。用的时候你就往后一仰，连续喷个2-3下，用它就不会错。它是针对打鼾连续研发的治国家药监局备了案的正规产品，原理是通过润滑和软化咽部黏膜。它这里面拥有这5大成分，原多重止鼾成分，深入咽部，从而改善打鼾的情况，保持黏膜湿润，降低上呼吸道阻力，从而改善呼吸的受阻情况，减轻或者是消除打鼾的症状。如果跟详情页一样，具体的点开详情页看看。半夜鼾声如雷，早晨起来口苦口干的，给你们推荐仁和的这款液体止鼾器，在家就能调理。用的时候你就往后一仰，连续喷个2-3下，用它就不会错。它是针对打鼾连续研发的治国家药监局备了案的正规产品，原理是通过润滑和软化咽部黏膜。它这里面拥有这5大成分，原多重止鼾成分，深入咽部，从而改善打鼾的情况，保持黏膜湿润，降低上呼吸道阻力，从而改善呼吸的受阻情况，减轻或者是消除打鼾的症状。如果跟详情页一样，具体的点开详情页看看。半夜鼾声如雷，早晨起来口苦口干的，给你们推荐仁和的这款液体止鼾器，在家就能调理。用的时候你就往后一仰，连续喷个2-3下，用它就不会错。它是针对打鼾连续研发的治国家药监局备了案的正规产品，原理是通过润滑和软化咽部黏膜。它这里面拥有这5大成分，原多重止鼾成分，深入咽部，从而改善打鼾的情况，保持黏膜湿润，降低上呼吸道阻力，从而改善呼吸的受阻情况，减轻或者是消除打鼾的症状。如果跟详情页一样，具体的点开详情页看看。半夜鼾声如雷，早晨起来口苦口干的，给你们推荐仁和的这款液体止鼾器，在家就能调理。用的时候你就往后一仰，连续喷个2-3下，用它就不会错。它是针对打鼾连续研发的治国家药监局备了案的正规产品，原理是通过润滑和软化咽部黏膜。它这里面拥有这5大成分，原多重止鼾成分，深入咽部，从而改善打鼾的情况，保持黏膜湿润，降低上呼吸道阻力，从而改善呼吸的受阻情况，减轻或者是消除打鼾的症状。如果跟详情页一样，具体的点开详情页看看。半夜鼾声如雷，早晨起来口苦口干的，给你们推荐仁和的这款液体止鼾器，在家就能调理。用的时候你就往后一仰，连续喷个2-3下，用它就不会错。它是针对打鼾连续研发的治国家药监局备了案的正规产品，原理是通过润滑和软化咽部黏膜。它这里面拥有这5大成分，原多重止鼾成分，深入咽部，从而改善打鼾的情况，保持黏膜湿润，降低上呼吸道阻力，从而改善呼吸的受阻情况，减轻或者是消除打鼾的症状。如果跟详情页一样，具体的点开详情页看看。半夜鼾声如雷，早晨起来口苦口干的，给你们推荐仁和的这款液体止鼾器，在家就能调理。用的时候你就往后一仰，连续喷个2-3下，用它就不会错。它是针对打鼾连续研发的治国家药监局备了案的正规产品，原理是通过润滑和软化咽部黏膜。它这里面拥有这5大成分，原多重止鼾成分，深入咽部，从而改善打鼾的情况，保持黏膜湿润，降低上呼吸道阻力，从而改善呼吸的受阻情况，减轻或者是消除打鼾的症状。如果跟详情页一样，具体的点开详情页看看。半夜鼾声如雷，早晨起来口苦口干的，给你们推荐仁和的这款液体止鼾器，在家就能调理。用的时候你就往后一仰，连续喷个2-3下，用它就不会错。它是针对打鼾连续研发的治国家药监局备了案的正规产品，原理是通过润滑和软化咽部黏膜。它这里面拥有这5大成分，原多重止鼾成分，深入咽部，从而改善打鼾的情况，保持黏膜湿润，降低上呼吸道阻力，从而改善呼吸的受阻情况，减轻或者是消除打鼾的症状。如果跟详情页一样，具体的点开详情页看看。半夜鼾声如雷，早晨起来口苦口干的，给你们推荐仁和的这款液体止鼾器，在家就能调理。用的时候你就往后一仰，连续喷个2-3下，用它就不会
会错。它是针对打鼾连续研发的治国家药监局备类案的正规产品。原理是通过润滑和软化咽部黏膜，它这里面拥有这5大成分，多种止鼾成分，深入咽部，从而改善打鼾的情况，保持黏膜湿润，降低上呼吸道阻力，从而改善呼吸的受阻情况，减轻或者是消除打鼾的症状。如果跟详情页一样，具体的点开详情页看看。半夜鼾声如雷，早晨起来口苦口干的，给你们推荐仁和的这款液体止鼾器，在家就能调理。用的时候你就往后一仰，连续喷个2-3下，用它就不会错。它是针对打鼾连续研发的治国家药监局备类案的正规产品。原理是通过润滑和软化咽部黏膜，它这里面拥有这5大成分，多种止鼾成分，深入咽部，从而改善打鼾的情况，保持黏膜湿润，降低上呼吸道阻力，从而改善呼吸的受阻情况，减轻或者是消除打鼾的症状。如果跟详情页一样，具体的点开详情页看看。半夜鼾声如雷，早晨起来口苦口干的，给你们推荐仁和的这款液体止鼾器，在家就能调理。用的时候你就往后一仰，连续喷个2-3下，用它就不会错。它是针对打鼾连续研发的治国家药监局备类案的正规产品。原理是通过润滑和软化咽部黏膜，它这里面拥有这5大成分，多种止鼾成分，深入咽部，从而改善打鼾的情况，保持黏膜湿润，降低上呼吸道阻力，从而改善呼吸的受阻情况，减轻或者是消除打鼾的症状。如果跟详情页一样，具体的点开详情页看看。半夜鼾声如雷，早晨起来口苦口干的，给你们推荐仁和的这款液体止鼾器，在家就能调理。用的时候你就往后一仰，连续喷个2-3下，用它就不会错。它是针对打鼾连续研发的治国家药监局备类案的正规产品。原理是通过润滑和软化咽部黏膜，它这里面拥有这5大成分，多种止鼾成分，深入咽部，从而改善打鼾的情况，保持黏膜湿润，降低上呼吸道阻力，从而改善呼吸的受阻情况，减轻或者是消除打鼾的症状。如果跟详情页一样，具体的点开详情页看看。半夜鼾声如雷，早晨起来口苦口干的，给你们推荐仁和的这款液体止鼾器，在家就能调理。用的时候你就往后一仰，连续喷个2-3下，用它就不会错。它是针对打鼾连续研发的治国家药监局备类案的正规产品。原理是通过润滑和软化咽部黏膜，它这里面拥有这5大成分，多种止鼾成分，深入咽部，从而改善打鼾的情况，保持黏膜湿润，降低上呼吸道阻力，从而改善呼吸的受阻情况，减轻或者是消除打鼾的症状。如果跟详情页一样，具体的点开详情页看看。半夜鼾声如雷，早晨起来口苦口干的，给你们推荐仁和的这款液体止鼾器，在家就能调理。用的时候你就往后一仰，连续喷个2-3下，用它就不会错。它是针对打鼾连续研发的治国家药监局备类案的正规产品。原理是通过润滑和软化咽部黏膜，它这里面拥有这5大成分，多种止鼾成分，深入咽部，从而改善打鼾的情况，保持黏膜湿润，降低上呼吸道阻力，从而改善呼吸的受阻情况，减轻或者是消除打鼾的症状。如果跟详情页一样，具体的点开详情页看看。半夜鼾声如雷，早晨起来口苦口干的，给你们推荐仁和的这款液体止鼾器，在家就能调理。用的时候你就往后一仰，连续喷个2-3下，用它就不会错。它是针对打鼾连续研发的治国家药监局备类案的正规产品。原理是通过润滑和软化咽部黏膜，它这里面拥有这5大成分，多种止鼾成分，深入咽部，从而改善打鼾的情况，保持黏膜湿润，降低上呼吸道阻力，从而改善呼吸的受阻情况，减轻或者是消除打鼾的症状。如果跟详情页一样，具体的点开详情页看看。半夜鼾声如雷，早晨起来口苦口干的，给你们推荐仁和的这款液体止鼾器，在家就能调理。用的时候你就往后一仰，连续喷个2-3下，用它就不会错。它是针对打鼾连续研发的治国家药监局备类案的正规产品。原理是通过润滑和软化咽部黏膜，它这里面拥有这5大成分，多种止鼾成分，深入咽部，从而改善打鼾的情况，保持黏膜湿润，降低上呼吸道阻力，从而改善呼吸的受阻情况，减轻或者是消除打鼾的症状。如果跟详情页一样，具体的点开详情页看看。半夜鼾声如雷，早晨起来口苦口干的，给你们推荐仁和的这款液体止鼾器，在家就能调理。用的时候你就往后一仰，连续喷个2-3下，用它就不会错。它是针对打鼾连续研发的治国家药监局备类案的正规产品。原理是通过润滑和软化咽部黏膜，它这里面拥有这5大成分，多种止鼾成分，深入咽部，从而改善打鼾的情况，保持黏膜湿润，降低上呼吸道阻力，从而改善呼吸的受阻情况，减轻或者是消除打鼾的症状。如果跟详情页一样，具体的点开详情页看看。半夜鼾声如雷，早晨起来口苦口干的，给你们推荐仁和的这款液体止鼾器，在家就能调理。用的时候你就往后一仰，连续喷个2-3下，用它就不会错。它是针对打鼾连续研发的治国家药监局备类案的正规产品。原理是通过润滑和软化咽部黏膜，它这里面拥有这5大成分，多种止鼾成分，深入咽部，从而改善打鼾的情况，保持黏膜湿润，降低上呼吸道阻力，从而改善呼吸的受阻情况，减轻或者是消除打鼾的症状。如果跟详情页一样，具体的点开详情页看看。半夜鼾声
声如雷，早晨起来口苦口干的，给你们推荐仁和的这款液体止汗器，在家就能调理。用的时候你就往后一仰，连续喷个2-3下，用它就不会错。它是针对打鼾连续研发的，治国家药监局备了案的正规产品。原理是通过润滑和软化咽部黏膜，它这里面拥有这5大成分，多重止鼾成分，深入咽部，从而改善打鼾的情况，保持黏膜湿润，降低上呼吸道阻力，从而改善呼吸的受阻情况，减轻或者是消除打鼾的症状。如果跟详情页一样，具体的点开详情页看看。半夜鼾声如雷，早晨起来口苦口干的，给你们推荐仁和的这款液体止鼾器，在家就能调理。用的时候你就往后一仰，连续喷个2-3下，用它就不会错。它是针对打鼾连续研发的，治国家药监局备了案的正规产品。原理是通过润滑和软化咽部黏膜，它这里面拥有这5大成分，多重止鼾成分，深入咽部，从而改善打鼾的情况，保持黏膜湿润，降低上呼吸道阻力，从而改善呼吸的受阻情况，减轻或者是消除打鼾的症状。如果跟详情页一样，具体的点开详情页看看。半夜鼾声如雷，早晨起来口苦口干的，给你们推荐仁和的这款液体止鼾器，在家就能调理。用的时候你就往后一仰，连续喷个2-3下，用它就不会错。它是针对打鼾连续研发的，治国家药监局备了案的正规产品。原理是通过润滑和软化咽部黏膜，它这里面拥有这5大成分，多重止鼾成分，深入咽部，从而改善打鼾的情况，保持黏膜湿润，降低上呼吸道阻力，从而改善呼吸的受阻情况，减轻或者是消除打鼾的症状。如果跟详情页一样，具体的点开详情页看看。半夜鼾声如雷，早晨起来口苦口干的，给你们推荐仁和的这款液体止鼾器，在家就能调理。用的时候你就往后一仰，连续喷个2-3下，用它就不会错。它是针对打鼾连续研发的，治国家药监局备了案的正规产品。原理是通过润滑和软化咽部黏膜，它这里面拥有这5大成分，多重止鼾成分，深入咽部，从而改善打鼾的情况，保持黏膜湿润，降低上呼吸道阻力，从而改善呼吸的受阻情况，减轻或者是消除打鼾的症状。如果跟详情页一样，具体的点开详情页看看。半夜鼾声如雷，早晨起来口苦口干的，给你们推荐仁和的这款液体止鼾器，在家就能调理。用的时候你就往后一仰，连续喷个2-3下，用它就不会错。它是针对打鼾连续研发的，治国家药监局备了案的正规产品。原理是通过润滑和软化咽部黏膜，它这里面拥有这5大成分，多重止鼾成分，深入咽部，从而改善打鼾的情况，保持黏膜湿润，降低上呼吸道阻力，从而改善呼吸的受阻情况，减轻或者是消除打鼾的症状。如果跟详情页一样，具体的点开详情页看看。半夜鼾声如雷，早晨起来口苦口干的，给你们推荐仁和的这款液体止鼾器，在家就能调理。用的时候你就往后一仰，连续喷个2-3下，用它就不会错。它是针对打鼾连续研发的，治国家药监局备了案的正规产品。原理是通过润滑和软化咽部黏膜，它这里面拥有这5大成分，多重止鼾成分，深入咽部，从而改善打鼾的情况，保持黏膜湿润，降低上呼吸道阻力，从而改善呼吸的受阻情况，减轻或者是消除打鼾的症状。如果跟详情页一样，具体的点开详情页看看。半夜鼾声如雷，早晨起来口苦口干的，给你们推荐仁和的这款液体止鼾器，在家就能调理。用的时候你就往后一仰，连续喷个2-3下，用它就不会错。它是针对打鼾连续研发的，治国家药监局备了案的正规产品。原理是通过润滑和软化咽部黏膜，它这里面拥有这5大成分，多重止鼾成分，深入咽部，从而改善打鼾的情况，保持黏膜湿润，降低上呼吸道阻力，从而改善呼吸的受阻情况，减轻或者是消除打鼾的症状。如果跟详情页一样，具体的点开详情页看看。半夜鼾声如雷，早晨起来口苦口干的，给你们推荐仁和的这款液体止鼾器，在家就能调理。用的时候你就往后一仰，连续喷个2-3下，用它就不会错。它是针对打鼾连续研发的，治国家药监局备了案的正规产品。原理是通过润滑和软化咽部黏膜，它这里面拥有这5大成分，多重止鼾成分，深入咽部，从而改善打鼾的情况，保持黏膜湿润，降低上呼吸道阻力，从而改善呼吸的受阻情况，减轻或者是消除打鼾的症状。如果跟详情页一样，具体的点开详情页看看。半夜鼾声如雷，早晨起来口苦口干的，给你们推荐仁和的这款液体止鼾器，在家就能调理。用的时候你就往后一仰，连续喷个2-3下，用它就不会错。它是针对打鼾连续研发的，治国家药监局备了案的正规产品。原理是通过润滑和软化咽部黏膜，它这里面拥有这5大成分，多重止鼾成分，深入咽部，从而改善打鼾的情况，保持黏膜湿润，降低上呼吸道阻力，从而改善呼吸的受阻情况，减轻或者是消除打鼾的症状。如果跟详情页一样，具体的点开详情页看看。